1986年3月25日，翡翠水库正式开始跳水，解决大台北地区长期以来热天欠水的问题。翡翠水库有机当供水到民国119年，上主要功能就是供应民生用水。我们这个水库的主要的目标是集水。 那么跟石门水库不同，石门水库这个还有观光呢，这个灌溉的功能。我们这里主要的功能是在集水。2001年3月25日，中华队伫当时台北县新庄举行的第21届亚洲杯升棒锦标赛，得到冠军。当天中华队甲韩国队交手，对一开始就气势非凡。 两局结束时以4比1领先，不过因为雨势影响，比赛中断。大会宣布这场比赛无效，但是中华队依然凭着预赛第1的战绩，摕到亚洲杯升棒冠军。